动动手，动动脚，训练手脚协调。王宝玉是台南慈济人，每次回家乡澎湖，把握机会陪伴长辈。透过一个弹力球，然后让长辈能够训练到他的，比如说他的心肺功能，好，或者肌力，或者是柔软度等等的训练，好，然后用他们耳熟能详的歌曲，好，来带动运动，增加兴趣。那这种运动呢，对我们这个老年人来讲哦，是刚好适中，那觉得说做起来很顺手，又觉得让自己觉得很有活力。走路要靠哪一边？好，等一下。安全的那一边，因为左边右边你要看环境。澎湖老年人口多，安排交通安全须知课程，提醒长辈走在路上要注意安全。骑摩托车要注意什么？要戴好安全套，要套好。大家也发挥艺术想象空间，在彼此的画作上轮流作画，鼓励他们呢，能够把自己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能够展现出来，希望有一个平台让他们可以展现，那大家可以相互的学习啊，学习别人，学习自己，然后走出自己的一个小空间。画的是一只猫，猫哦，猫脸，好，猫脸哦，被大家把它增添了各种色彩上去。那这只猫更快乐。乐龄长者共好活动，促进人际关系和谐，也让大家一起快乐变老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蔡秋队澎湖报道。